这。<laughs> 蜂蜜水吧，你你怎么还在这儿？啊，我赶紧回去睡觉。啊，哎，等等，嗯，你们俩住一起啊？啊，不是不是、啊，我们只是住一起。哦，施总只是金屋藏娇啊！哎，不是，啊。潘，你别笑，不是，啊。真的不是啊。哎哎 导演，导演，你别睡这儿，你别睡这儿啊！哎，沙发不错、啊，挺舒服。美晨呢？美晨呢？ 我再喂你喝点蜂蜜水吧。 我是绝对不会跟你们这种人合作的。我现在给你一分钟，连人带鹅，马上给我消失。哎，石总，我跟我娘五千呀。之前那一万块免了。 住宰继续这游戏，这一刻，全世界。都 解脱了。 装腔作势，这样暖和了吧？ 导演嫌你做饭不好吃，找了个理由去公司了。什么嘛，吃都没吃就觉得我做的不好吃。 对了，对了，请问我鸟今天乖吗？如果把它带出去的话，需不需要把它装在笼子里？你要带它去哪儿？去十一的工作室。十一说他的新主题曲要用动物拟音的元素，我觉得特别棒，所以我说把我鸟带过去，给它增加点元素。我鸟今天拉稀了，去不了。拉稀严不严重？要不要去看医生啊？不用，在家待着就行。那那你不吃了吗？太难吃了，我不想吃。你吃。 出病来没人替、啊，为什么要跟一个病人计较呢？弱智吗你？拉稀？我有不拉稀的时候？对了，今天你去不了十一那儿。为什么？下午两点，湖神面试。下午，两点？天啊天呐。 我娘，快，江湖救急啊,啊！我娘，我娘。方言，方言。师梦，师梦，我错了，少发点款行不行、啊？师梦，师梦，我错了，少发点款行不行、啊？哎呀，完了，我这次不会再发更多的钱吗？ 魔鸟，我告诉你，就算姐姐我流落了街头，我也不会放弃丢下你的。给我力量，给我勇气吧，奥利给！方言，石梦，石梦，我错了，少罚点款行不行？我可以解释的，我不是故意的。我刚才在打扫卫生的时候，发现这个门开了，然后我看舞鸟的鹅毛飞进来了，然后我就进来打扫。打扫的时候，我发现这个架子不行了，怕它砸到人，我就把它给扔了。架子在哪？ 佳子，你先别着急，别着急，我在网上买了一个一模一样的，过两天就到了。我说东西在哪儿？啊，东东西。我说东西在哪儿？ 镇北新区十四号楼楼下，你们早上有没有看到一个架子？对，就是那个，被收走了。好，能不能给我一下回收站的电话？好的，好的，谢谢。喂，妈，怎么了？ 我知道了，等我。是大嫂，你这么哭哭啼啼的。 建华看着该多糟心呀、啊，人来了就好，去那边喝点茶吧。嗯啊，去吧。你说这方琦，老公失踪二十多年，了，现在办个葬礼就当他死了，这也能理解。可现在弄得跟个宴会似的，太喜庆了吧？哎，你们不知道老师怎么失踪的吧？听说啊，小梦当年在外面玩疯了，到点没有回家，那老师是为了找她才……啊，是为了找小梦啊？是啊。 哎呦，还有啊，这小梦啊，当时啊，啊，因为怕担责任，撒谎说自己啊是被小姨给弄到外面去的。兄弟、哎、<哟>两个为了这个事情闹得不可开交，关系才闹得这么僵的。还有、哎、这事儿呢？哎呀，顾叔，这件事情是应该有个了结了。是啊，只有这样，爸才能走出来。 葬礼过后，你兄弟俩的事情应该翻篇了吧？ 这么多年过去了，是应该有个结果了。是啊。带上吧，小梦，来，给你爸道个别。谁告诉你我爸走了？有什么事情私下说，亲戚朋友都在。 做这个决定跟我商量过吗？啊，小梦，对不起啊，是妈妈的主意。你的主意，在你心里，我爸早就已经死了，是吧？我告诉你，在我心里他就没有。我不希望他哪天回到家里，看见自己的遗像挂在家里边。石墨，你怎么可以这么和妈说话？ 什么呀，小梦，你爸走了，大家心里都很难接受，但是这是事实，迟早你都要接受啊。事实？什么事实？啊？你们谁能证明他死了？嗯？你们？你们？还是你们？啊？办这个破追悼会！ 一个个就那么希望他死了，他死了，你们就开心了是吗？够了，小易，你以为就你一个人想爸吗？如果爸还活着，这二十年他为什么不回来？他死了，他永远离开我们了。乔梦，别打了！好了，乔梦，如意，下什么手啊？如意，别打别打了！好了，你们两个，别打了。 妈，好了你爸如果在的话，他不会希望看到你们现在这样。妈，妈。 老师，对不起。 没关系，不着急，琳琳还没到呢，导演可以抽空把你的面试先看了啊。琳琳是这女主是吗？对呀，她最近总迟到，不知道怎么回事啊？没人催她吗？据说她傍上了广告商。广告商？真的假的、啊？真的呀。哟，你你身上什么味儿？酸不溜秋的。啊、哦，我去了趟垃圾回收站。你去那儿干嘛呀？呃，之后再跟你说吧，我先去见导演。帮我拿茶，快快快 嗯、加油啊！啊刚、嗯、这个表演呢，我觉得哦，先坐后面。在张力上面呢，可以。嗯、妹妹，妹妹，来喝咖啡，谢谢。亲爱的，你帮我跟琳琳姐说一声，胡神那个角色，可别忘了给我呀、啊。你来晚了，胡神那个角色呀。 刚刚被人拿下，你看，人还没走呢，又是他，姐姐，真不是我不想帮你啊。等一下，亲爱的，这件事儿你没有帮成我，帮一个小忙。一会儿等他出来以后，怎么样？我们吃点什么庆祝一下？嗯，随便都可以。 怎么了？拿到喜欢的角色还闷闷不乐的？哎，也不是，就是我今天犯了一个错误，然后惹得某些人不高兴了。某些人？你说的该不会是大魔王石梦吧？哎，我今天……嗯，算了，没事儿，我去上洗手间，你帮我拿一下。那我在茶水间等你啊。好。